另外来关心的是，这台湾的高雄凤山溪的水头这工厂是真多，所以定传出这乌白排废水的代志。水利局是表示讲，这污染源当中呢，其实有9成拢是民生用水的，其他则是事业的废弃水。目前是要阁有5万外户要被接管来排这垃圾水。那议员呢是批评讲，若准照这一档解决4000外户这个速度，安尼全部要处理煞，可能是需要14天的时间。高雄凤山溪破坏路附近大多数拢是徛家，因为家庭废水也未接管排入去污水下水道系统，目前废水拢是排对凤山溪来。水利局表示，凤山溪沿岸家庭废水接管率干那6成，还佫有5万外户也未接管。地属凤山溪有9成污染源是来自家庭废水。不过，里长认为，若是用污染源的严重性甲排水量来看，工厂的影响性较大。污染的情况，其实食品厂嘛有啦，即马皮革厂是较少啊，拢大部分拢是食品厂啊。我们发现，去年凤山溪长达4个月，从凤仁路富田桥到前镇6个车站，所有的河段呢都是中度的污染。过去我们与中央联手争取2亿元的水质改善工程，水利局应该善用相关设备，结合科技监控。白色的废水排入凤山溪，水面拢是白泡，这是去年11月车电动厂头排废水互查到的画面。有议员质疑，讲家庭废水多爱接管，不过去年煞干那接4000外户，照安尼算，唔就爱14年接会完。尤其去年开2亿落去整治凤山溪，说规年拢是重度污染，效率效果拢上歹。对此水利局表示，将会结合即时影像的监控来加强稽查。监测异常时，将异常水导致应变处理设施处理至符合污水纳管标准，再行排放到下水道内。水利局表示，凤山溪水头工厂这去年经费是针对工厂的部分设专管来查污水，送去凤山水资源中心处理。不过，里长认为，因为废水处理成本高，工厂头排废水拢罚物件，市府应该爱重罚才会当有效果。记者柯家族柯昭阳高雄场报道。